院子里边的人正是小魏的大哥魏某，尽管听到弟弟在外面呼喊，但是魏某始终是无动于衷，在院子里边不停地走来走去。扔了一个催泪弹在那儿是吧？没嘛，扔了这颗呢，这颗呢，最后进来有八颗。魏某与警方僵持了近三个小时，最终警方无奈之下使用催泪弹才将他制服。这位是魏某的母亲，谈起当天制服儿子的过程，老人记忆犹新。床上的老父亲身受重伤，这遍布全身的伤痕是谁干的呢？再说受伤之后得赶紧送人到医院抢救啊！这大儿子为何顶着院门不让人进来呢？意在于春，三月的西北还飘着丝丝的凉风，对于玉中县魏家眷村这个以农业为主的小村庄来说，大家都明白这个季节的重要性。人们早早的就起来准备春耕生产，而忙着干农活的村民并不知道，魏家的两位老人此时正经历着一场暴风骤雨。和春节以前，哥哥也曾打过几次老父亲，这一次听到母亲求救之后，他再一次紧张起来，担心老父亲年迈多病，恐怕经不起这样的殴打，所以报了警。在制服魏家的大儿子之后，警方随后用警车将老人送到榆中县第一人民医院救治，但不幸的是，由于伤势严重，老人最终因抢救无效身亡，魏某也被当地警方拘留。只是魏某为什么会殴打自己的亲生父亲呢？在当地有关部门帮助之下，老父亲是入土为安，如今呢，只有他和母亲相依为命。谈起哥哥老魏，小魏有些无奈，对哥哥的评价，在弟弟看来，今天的悲剧似乎早晚都要发生，但自己却已经无能为力。某为人古怪，这在村子里是出了名的，当地村民唯恐冒犯他，都敬而远之。弟弟小魏说，因为哥哥的原因，家里几乎将村里的人都得罪完了。春忙时期，大家伙儿都互相帮忙做春耕，自己家却没有人会帮忙，全靠自己。老伴儿又被大儿子殴打，他吓得赶紧夺门而逃。找到小儿子家，他说要不是自己跑得快，恐怕也是难逃厄运。哥哥对父母的暴行也拆散了他的家。你之前是结过一次婚是吧？结过一次，最后是分开了，离了，因为什么呢？也与这个上门这个事情也有些关系，那个挣扎就裂头。离到多长时间了？裂头这两年了吧？两年了。只是魏某为何会多次殴打老人，又为何邻里之间都不愿意和魏家打交道呢？事发之后，魏家经常是大门紧锁，魏某的母亲孤零零地坐在院子里，她不敢出门，怕见邻居。对邻居他心里有太多的愧疚。曾经出去打过工，但是没过多久就回到了家里。有村民怀疑他有精神疾病，但是更多的人认为病肯定有，但不是精神病，而是懒病，只待在家里吃喝全靠父母供养。而魏某认为这都是理所应当，没什么不对的。魏某的父母也认可儿子这种态度，所以只能够任由儿子在家里吃喝玩乐，唯一痛苦的就是儿子的脾气。老母亲只能够依赖小儿子度日，不出门成了他日常的习惯。对于老伴的过世，老太太也告诉我们，其实老伴这是解脱了，以后再也不用受罪了。村民说，没有娶老婆一直都是魏某的心病，尤其是看到弟弟娶了媳妇儿，更受打击。魏某曾对村民说，他要娶就娶某明星那样的美女，其他的女人他根本就看不上。大多数村民认为家庭穷困又没有文化和一技之长，因此魏某很难在社会上立足。再加上因为是长子，父母从小就娇惯，养成了魏某好吃懒做的习惯。可这悲剧总有因果关系，